街道上，警车、救护车、拖吊车全现身，凌晨时分格外显眼。画面上，白色名车车头撞毁，车灯被撞坏，车壳松脱。而来到车内，安全气囊在猛烈的撞击下全炸开。国庆年假才刚开始，就发生车祸意外。就在10号凌晨2点多，车主赖姓男子与朋友喝完酒，找了代驾准备回家，没想到来到台中南屯区黎明路上，代驾疑似因为咳嗽导致无法呼吸晕倒，先擦撞路边车辆，再往左偏移，直撞上了路旁电箱。车主坐在副驾驶座，发现异状时已经来不及了。他就先擦撞到右手边的车，然后我就反应过来，我想说他在干嘛，我就说，你在干嘛？然后我要去拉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晕倒了。伊就是弄第一只车啦，直接弄去迄电筒啦，嘣一声，佮火势喷起来，都停电啦，这附近都。车祸意外撞上变电箱，导致附近一带住家全都停电，不少民众听到撞击声都吓坏，紧急出来查看。现场变电箱已经歪斜，电线裸露在外，一旁的标志牌也被撞凹。而遭擦撞的黑色车辆车身上出现明显凹痕，还出现一条条刮痕。代驾司机醒来后也跟车主致歉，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严重伤亡，但详细的肇事原因还仍待警方调查厘清。